邀请大家帮枕边人注意一下了，他在睡觉的时候鼾声会不会很大？然后打着打着突然呼吸就停了呢？台湾睡眠医学会有个最新研究报告说，这样的人罹患脑癌的几率比一般人多1.47倍。 睡觉时鼾声大作，可别以为只是单纯打呼大声而已，小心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的警讯。而根据台湾睡眠医学会最新发表的研究报告显示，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罹患脑癌的几率是一般人的1.47倍。类似研究结果也曾在国外引发讨论。而国内医界长达10年的追踪发现，一般人罹患脑癌的几率每1万人中有1.66人，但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每1万人就有2.96人得到脑癌，医师推论是和体内缺氧有关。因为呼吸中止会导致缺氧，所以你去模拟它的话，你发现说癌细胞的话，在缺氧的情形之下，它会就是长得会比氧气足够的时候更快速。 医师认为，在睡眠中长期缺氧容易引起三高问题，尽管和罹癌的关联性还需要持续研究，但建议民众在睡眠中出现呼吸中断10秒以上，就应该到医院检查，才能及早做好预防和治疗。TVBS 新闻连至刘云欣台北报道。